大菩萨应该是可以教导我们解脱生死的善知识嘛，可以教导我们修行成佛之道的善知识嘛，为什么这些瞬间罹难的人会是我们的大菩萨呢？为什么？生命无常，国土为脆。生命无常，国土为脆，这个是现实的呈现哦。那看到这种现实的呈现，对我们又有什么样子的影响？我们赶快，听说台北市政府的这个电话被打爆了，大家都在查我家是不是在这个顺下坡旁边，所以第一时间大家想先去检查自己的家住家是不是安全。那我在想，那以后这个到底要上山八义当义工的话，不晓得还会经过多少个顺下坡。我现在终于了解，在第一时间我的手机里边有两个简讯，有一通电话。我刚开始我是不是很了解为什么这么急，因为我平常我不会带手机在身边啊，我在想这个给我简讯跟打电话的人可能很担心我会不会刚好经过那里，因为那个是我们出入必经的道路嘛，所以到底我们怎么样子让这些菩萨真的成为我们的大菩萨，让我们认知了生命无常、国土为脆的事实之外，不是说之后，我自己是这样想，我在想这样的问题是说，如果是我在那个刹那间，那个一定完全没有心理准备嘛，不可能有任何准备，对不对？就哇，你就刹那间就失去生命，但是你的意识其实还很清楚啊，对不对？你也不是不生病，也没有那个，但是刹那间你这个色身就完全不能再使用了。其实我在想，我在问我自己，当那一刹那来临的时候，我的心到底如何安住？这个，我们是不是要想这件事？因为这一刻什么时候到来，从这个世界我们已经非常清楚了。不可能准备，所以有人说哇，这里痛那里痛生病，我说那可能要恭喜你哦，因为呢我们可以很早就开始准备嘛，对不对？但是我们即使在生病我们还不想准备，我们想的是怎样能够长命百岁，怎样能够不要生病，对不对？我们好像也还不见得要准备说，那真的不行的时候，一定会有那一天到来嘛，对不对？总有最后一次医不好的病嘛。那但是这个还不是生病，还真的还值得庆幸哎，因为生病知道自己有病，然后知道要面对死亡嘛，等于说好像可以算时间嘛，医生还可以告诉我们说大概三个月，
大概五个月。对对对，那我们还有准备时间呢。那但是死亡不是只有这种方式啊。你看接二连三的，从海地，从青海，然后到海地的地震、青海的地震，那到这一次的走山，那个都是瞬间，瞬间失去生命。那如果在这种情形之下，我到底准备了什么？我如何能够当下面对它，接受它，然后呢，根本不用处理就放下它？你还要处理什么？是不是这样子？那我现在想起来很简单，对不对？但是真的要做准备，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要来听闻佛法，要修行的原因。那这种准备只能自己准备。也许你现在听了，你说对，我回去应该跟我的先生讲，我应该跟我的父母讲，叫他们要好好准备。这又弄错方向了，这种事没办法叫别人准备，这种事只能叫自己准备。真的是不是这样子？所以我想我们要把它放在心上，即便是我们来上课，或是来当义工，或是到禅堂修行，整个的目标都应该是要对向这里了，就是为了万一，根本不是万一，应该叫做什么？就是为了那一刻到来的时候，我的心可以面对、接受、放下，是不是这样？因为不是万一啊，是一定会啦，对不对？一定会啊，只是不一定什么方式而已啊，但是一定会有那最后一刹那要我们面对啊，不是这样吗？好，所以如何能够接受，如何能够放下，如何能够不要再想要处理什么？那麻烦了，我们要处理的事情太多了，是不是这样子？接受它，放下它，这个真的要练习。如果我们平常那种问题出现的时候，如果我们都没有办法去练习面对它、接受它，平常当然要处理它嘛，对不对？然后在处理的过程，就是随时在练习放下。如果我们平常没有办法做这样的练习的话，我们就不可能在最后那一念能够面对、接受跟放下，这平常就可以自我检验。好，所以我们要把我们所学到的佛法的观念，以及修行的安定的力量，用在平常生活中去练习。